小心，你来了这么多次了，没吸过洋务油吧？哥给你切一个啊，你吸一个。这是润喉的，来，来，哥给你表演一个啊。哎，这东西好啊，吸洋务油不咳嗽。行，手把都煮熟了。来，手把都好了，好香啊！来，给你们切啊。妹妹，蘸点韭菜花。我来个酥鸡肉。来，宝乐妹妹。好的，先来点韭菜花。羊肉得吃肥瘦相间的香。对。加点辣椒喝啥呢，哥？哎呀，你这是从哪来呀？从我对象家来。没吃饭呢吧？我肚子还有点空间。哎，正好我也没吃呢。来，我给你捞着我啊。行。哎，来，我给你切点啊。来，跟小轩。拌韭菜花。辣椒。哎呀，哥，我的内存有点不足了。这谁来了？那喇叭呢？哥，怎么了？哥不认识我了？我是南木汉啊。来，我给你倒点奶茶。给，喝点茶。啊，还是我哥的茶好喝呀。哥，你不记得我了？我俩从小玩大的呀。哦，想起来了。饿了吧？没吃呢吧？嗯，正好我也没吃呢，咱煮点羊排吃吧。好的。来，给你煮个羊排。
哎，冷水下锅，放点家乡的大颗粒盐，煮40分钟就行了。来，奶茶里边泡点奶豆腐。来，我给你加点奶茶。喝惯家乡的奶茶不？还行，喝得惯。哎呀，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毕哥，我又来看你了。哎，宝乐过来了。你怎么一股糊味呢？毕哥，你快捞吧，都干锅了。哎呀，真干锅了。你快捞吧。忘了，就的，差点都糊了。还好来得及时。哎，哎，我煮的煮的我就忘了。哎、想啥呢？来，酥鸡肉这块特别香。哎，烫啊！来个肥瘦相间的，哎，嗯，真的好吃，好吃吧？嗯，来，我再给你夹一块。好，这羊肉就肥瘦相间的吃，就是，哎，来。哎，宝乐，怎么啦，毕哥？这两天南木汉怎么没跟你一起来呀？怎么啦？你想他啦？咋老是提他？没有没有。我坐呀。哎，哎呀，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血肠煮熟了。哎，宝乐妹妹，嗯，我吃血肠就停不了，这你看我吃。嗯。哎，毕哥，喂，宝乐也在啊。哎呀，南木汉妹妹过来了。你俩吃啥好吃的？我想不中。这雪肠你都给我打电话，真有意思啊，哥。哎，宝乐来了，咱们不叫。哈哈。八哥，再来下来。行。香吧，肉质，多吃点啊。哥，嗯，以后有啥好吃的也记得我啊。哦，你俩别哭吃了，你俩别哭吃了。哎呀，哪有偷吃啊？来，宝乐妹妹，我给你切一个啊。好嘞。一人一半。好嘞。就怕你没吃饱。吃得饱饱的，这样就好。哎。